1，然后到旁边2，3跟4重复一遍1跟2，所以1、2、3、4，重心在左腿没有变化。对，1、2、3、4，完了以后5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右腿就要5向后，看到了吗？右腿向后了5，这个时候我的左腿本来就在前面，所以左腿不要移动，它只是抬起来 step 一下，就是完成了一拍。所以我们再来一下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5到后面了，5，然后左腿6。然后这个时候我就能往右走了，身体就很顺了。过去有2拍，就是 salsa。大家现在能够稍微清楚一点吗？因为我慢一点做，我们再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我们再来做一下右边的方向啊，右边的方向。所以我们做右边方向的时候就应该出左腿啦。左腿前面有4个动作，1、2 side， 3、4，重复一遍。然后5的时候左腿就要向后了，5、6就是我右腿本来在前面，所以我右再点一下。这个时候，然后7、8我就可以顺势过去了，我的腿就可以顺着过去了。我们再来一遍，大家跟着我一起来一遍，1、2、3、4，右腿5，左腿6、7 and 8。我们再来右边，出左腿了，1、2、3、4，向后了5、6、7 and 8，稍微快一点点啊，我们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。会一下，手呢就像一个万字的一个这个万字，然后你上下摆动，然后腿就是出就好了，你是轮流换腿的。你看我侧面做的时候是这样，我腿就是这样做的，你小腿甩出去，所以这个动作是有跳跃的。然后手的动作，大家可能自己对着镜子看一下，我是不是这样做的，就会容易一些。注意手臂是尽量是你跟身体是好像画了一个跟身体是一个十字，形成了一个十字，然后就是不要耷拉下去，我们手臂一定要起来。然后你会感觉这个动作，哎，你手臂就有一点点肌肉开始有点用力了，啊，这样子就也会好看一些，跳起来有力度一点，就是这样子的。